话题哈，什么变话题呢？第一道变话题就是，如果我要输出哈，这样子，请你帮我输出1.1、1.2、1.3，一直到2.0停下来。那你要思考什么样？思考一个 range。哎，我啊，range 上面有看到哈，for i in range 有没有？这边的话呢，就是会从一到十停下来，所以你一样 for i in range 一到十。但是问题，我要怎么样刚好？输出结果就长这样子，它可以输出到小数点的第一位，每跑一次就输出一次，哎，每跑一次就输出一次哦。这个部分呢，跟刚刚累加有点不太一样，因为刚刚累加的话，哈，是加完之后再丢啊，这个的话不是，它是每跑一次就 print 一次，然后换行 print 一次，print 本身就是会换行的啊，所以就啊，相差就相差0.1。所以，哎，这个地方后面请各位想一下，哦，应该答案很简单，其实就一行，哦，真的非常简单，你看到你应该都会，但是可能会不太会，不太可能会的就是这个九九乘法表。这个九九乘法表什么意思呢？哎，我们要输出的结果就是哈，一，比如说第一行哈，这个一的话，你会发现这个每一列哈，前面的这个就其实就是列。二一直到九，那后面这个的话呢，其实就是它的栏。那我要把它相，这个是 x 啦，哈，x 等于这个是它们两个相乘的结果，相乘的结果放后面，然后中间加一个 tab，tab 实际上就是托一次元反斜线 t，好，tab 就反斜线 t。那如果我今天希望呢，帮我把这个输出啊跑一次，这边要换行。最后输出这样的结果，那写的方法啊，其实真的，千百种。我发现网络上有一堆人也有分享，但是你要写一个精简的啊，你不要像有的人写很多行，写得非常的复杂，但也有人写得非常的精简。那我当然是希望你们写得越精简越好。OK，要什么方式可以让它又精简，看起来又整齐又漂亮？啊，这个部分的话，未来可能在 Django 里面啊，你也可以。把它带进去。如果你要在网页里面输出一个什么，输出一个九九乘法表啊，只是说网页里面可以加表格。不要加表格的话，你可能要把 HTML 语法带进来。HTML 里面有 table 嘛，那 table 里面的话，一列的话就是 tr，一个储存格就 td。你就是再把那些字串放进去，丢出一个 HTML 的一个网页的一个字串，丢出去 user 端，它收到是一个。网页的字串，它在网页上秀出来，就会是一个表格的网页咯。OK，不过都是延伸的，都有关联性哦。啊，如果你这种简单的不会啊，我看后面更多加更多东西，那当然你会更有问题的。OK，所以请各位想想看哦，这个因为，下课差不多，所以两道题啊，这个是输出这样子哦，啊，这个九九乘法表是输出这样子哦。OK。试一下哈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的话呢，这个如果我要输出的结果哈，长这样，就是1.1到2.0。那当然一定是你要算它的数量，所以十个嘛，所以 range 一到十啊，那一到11停一下，11就停住了啊，这就输出一到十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其实就是什么？里面呢，我是你当然你用 format 也可以啦。那这边的话就是什么？一加上多少？一加上。那个什么呢？哎，这个 i，因为呢每增加一个就增加0.1，所以呢每增加一个就增加0.1，就把这个增加的加在后面就可以了。不过呢这个地方哦，输出的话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它这边会有小数点多出来。哦，这为什么？好，那当然一定有原因的啊。为什么？你再去找答案好了。那如果你不想要知道为什么的话，哈，如果你只是想知道结果的话，很简单嘛，你干脆怎么样，多出来的东西怎么样，把它取到小数点第一位就好了，哦，那如果你要取到小数点第一位的话呢，当然有几种方法，你可以用 format，或者另外一个方法，我觉得更简单，就 round，然后呢，把它包在里面之后，后面加个逗点一，逗点一就是取到小数点第一位，哦，那这样的话输出就 OK 了。round 刮胡逗点一就取到第几位的意思啊？round，但是你会想说 round 跟 format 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有没有不一样呢？
其实哈，但不是只是表面上看到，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地方哦，round 哈，它是真的把你里面的词真的四舍五入了，真正的四舍五再输出。那 format 其实它没有真的帮你把里面的词给四舍五入，它只是做表面功夫，所以 format 有点像表面上让你看到的结果是四舍五入。但是它并没有去改变变数里面的值哦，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哦。OK，两者还是稍微有点不一样哦。啊，如果这个不一样哦，你们将来在做计算的话，啊，结果就会不一样哦。因为你四舍五入之后再去乘某个值，跟没有再去乘某个值，也许结果算出来就会有误差了哦。所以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。然后把这个结果 print 出来，啊，看到结果，哎。对，常常遇到啊，前有前刮弧，没有后刮弧，有没有？所以这边的话，我再把后刮弧加上去，OK 哦。所以同学应该慢慢都习惯了，哦，这个工具。好，第一个，那第二个的话呢是九九乘法表。九九乘法表，如果说我今天希望输出就是前面的是它的列，后面的话呢就是它，也许就是它的栏的哈，就是如果把它看视为一个表格的话，横向是列，纵向是栏的话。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啊？其实未来这个题目可以延伸蛮多的，像我刚刚讲表格哦，比如说你输出一个网页的表格，其实也是类似这个其实哈，在 N 年前就这样写了，我只是把 N 年前不同的语言环境换一个环境来写，都一模一样哦啊，所以概念都大概大同小异，那只是说怎么样把这个写出来会是最，比较能够好理解。而且你未来也不需要死背，不然的话直接答案给你，但是你怎么做出来你也不知道。还有你未来你也没有，你不能理解的时候哦，说真你以后也写不出来。当什么时候你可以把程式写出来，就是你也能够理解，然后呢也很口语化。其实这些东西都很口语化的，我觉得你只是去理解它，然后把你需要表达的东西逐一逐一的把它输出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只是说怎么做啦，我建议各位哈，可以分阶段来做。第一阶段就是我们先输出一列就好了啊，因为像这种两个回圈哈，很多人其实要一次输出那么多列哈，会有问题。那要不就是你先什么输出一列，就是我现在不要那么贪心，我只要先输出这个就可以了，其他先不要产生。那这只要输出一个哈，那比较简单。为什么？因为只要一个回圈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回圈呢？假设我现在只有那个 for i 好了哦，那 for i 的话，我就 print 哦。那当然，我们 print 的时候呢，有没有一样的？一样的，我就先用这一乘上，开头都一乘上嘛，对不对哈？那后面的话呢，就是把会变的东西串在后面，但是串的话一定要把它转型，放什么？放一个 i，然后呢再串接它的等号。然后呢，再串接什么呢？串接它最后输出的结果，它的结果的话呢，刚好也是 i，所以呢，串接的结啊，刚好就是什么？刚好它一乘上 i 啦，哦，所以这边的话一样，我们把这个干脆把这边复制过来好了，这边哈，哦，复制，习惯用拖拉加砍，哎，就是一乘上有没有？那这样的话呢，我就可以把它结果输啊，另外的话。哎，还有什么？后面要加一个 tab，所以呢，再加一个 tab，再加一个 tab，反斜线 t 这样子，那输出看看好了。OK，应该可以看得懂我这样写法啊。那这样再来的话呢，直接执行，执行的话你会发现，哎，一乘上一等于一，这边其实有个 tab，那但是呢，它多一个什么换行？哎，我要放横的，它放直的怎么办？哦，我刚刚有提过嘛，你就把。后面的换行不要，那就加一个 END，有没有？END 等于没有，这样子就变横的。OK，好，然后把变成横的啊，第一列就输出了。但是问题第一列输出了，那问题我要很多列怎么办？那你再来就是怎样把那个一哈变成你另外一个变数就可以了，有没有？啊，那改啊，应该会改吧？哈，所以其实我的习惯上，反正一个问题出来，我就循序的、慢慢的。我如果不知道没关系，我就不要急躁，因为程式最怕就急，一急的话呢，哈，就很容易出错。那很复杂的程式绝对不是
马上可以写出来的，一定都是拆解再拆解，拆解再拆解，反正我就把它拆解很细，我先输出这个，慢慢再输出那个，慢慢的，哎，只要那个方向没有错的话，应该还是可以完成抵达目的地，而且是你要的结果。最怕是你中间有个 bug 哦，因为太复杂的东西，你中间有个 bug 哦，所以说你要解那个 bug 还是麻烦。尽量还是我的习惯了哈，还是就是反正宁可哈慢，但是不要就是出一些错误哈。好，而且有一些习惯一定要慢慢养成哦。那看到什么你要知道这些东西要熟练哦。那所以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把再加一个什么呢？再加一个 J。那加一个 J 的话，我的习惯是什么？在这边复制它就好了啊。只是说记得要放到下一阶，下一个阶层。哦，所以前面一定要有个 tab，然后呢，并且把这个怎么样 printers 到后面去，然后把什么呢？把这边改成什么呢？这个也许就是一把它拿掉，用什么来改呢？看看再用这个来改，这个前面也许用 i 好了，后面是用 j，那这边的话呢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再把它改成，这个应该是用 i 乘上 j 好了，不过其实好像两个，反正 OK 啦，只是说。顺序颠倒，只是说看起来的感觉，好，不要 J 乘上 I 怪怪的，好，干脆就，好，顺一点，好，这样的话呢，就应该可以看懂我的意思啊，哈，啊，再来的话就可以把它 print，哎，有出来了，不过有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哎，它怎么一直过去？哦，因为我们通通把它吃掉了，所以，那需要换行的它却没换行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哦，补一个，那但是你要补在哪里哦？很重要哦，记得要补在对的阶层哦，因为你在这边哈，是里面的输出，你要再上一阶，在这边，因为它跑完一列之后，到这边怎么样？我要 print 一个换行，那 print 一个换行就这样就可以了，它到这边就换行，或者你可以这样 OK 了，我们试一下，就是跑完一列之后，哎。它的上一层，帮我换行啊，把它 print 一下。好，OK，基本上这样子就大功告成了。OK，应该可以看懂我的叙述了哈。反正以后呢，再复杂的东西，尤其是哈，未来你们要学那个 Django 啊，就也是会遇到这种问题，就是它的字串里面又有网页，因为我要丢到网页上面去，就是用 HTML 语法放到里面，丢到。client 端，它使用者端网页里面才会看到你要的那个网页内容。那你必须你要两边又要都要会哦，所以 HTML 可能要熟哦，CSS 甚至 JavaScript 也要会啊。所以要会的东西可真的是非常非常多了哈，而且每个地方都要不能出错，只要一个环节出错，后面可能就乱不下去了啊。所以像我的习惯啊，我反正就按部就班嘛，哈，而且真的就是说要稳扎稳打，还真的要很扎实。你不能说好像有些东西抄来抄去，抄来抄去不是你的。像之前有同学拿别人的东西抄来改，改完之后还是乱不出来，哦，原来都不是他写的，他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就先贴上交作业再说，哦，可是问题不是你的就不是你的，也许你可以改，暂时改得出来会跑，但是也许过一段时间有 bug，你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哦，因为那个不是你的哈，那但是你会发现哦，这种写法有个缺点，就是这边有很多 string 转型转一堆有没有？那这边的话呢，还可以让它变得更精简。哦，我刚刚讲过用 format，其实这边的话呢，哈，如果用 format 可以让这个程式变得更加的精简。那我先把这个注解掉了哈，把这个放下面，然后我在下面呢重新起一个。更精简的哦，所以这样的写完之后哈，也许各位可以改一个版本，就叫 format 版。format 版是什么意思呢？你会发现哦，这边其实很多地方都长一样，它其实每一个都是一个 i，然后乘上一个 j，等于 ij 相乘，再加一个反斜线 t，好一个 tab。所以呢，如果说我有这样的样板的话，那我可以先加一个样板。那这个样板的话呢，如果我不知道的变数，就给大括弧。大括弧我刚刚讲过，你可以里面可以不用给它到底是浮点还是整数还是字串，你就直接把它当一个要丢的一个地方哈。然后呢，我们
一个变数乘上一个变数输出，等于最后的一个另外一个结果的变数。那后面的话你就可以用什么点 format， 用 format 呢，一个萝卜一个坑，所以我们前面有三个大刮弧。那好像还有这边后面还有反斜线 t， 这个要打一下。那 format 后面的话你就这样可以给一个 i， 在这个 i 就会放在这里。那逗点第二个给一个 j， 它就会放在第二个括号。逗点第三个就是 i 乘上 j。OK， 好，然后呢我们最后齁还有什么啊，还记得就逗点。再把什么呢，把那个 end 等于空的这个拿到后面来。所以基本上齁写这样子跟写上面这样子跑的结果齁应该会一模一样。但是呢我比较推荐你们写下面嘛，因为看就知道了。对不对，以后的话呢齁，当然你上面是思考，可是问题未来建议是写下面这种。这种方式应该是真的精简到一个不行了。OK， 应该是最精简的。我想还应该没有办法再更精简的。而且这种写法以后可能你在写 Django 的时候很需要，你一定要会。如果不会写 Django 不会下面这种方法，你写上面那个方法你真的会吐血。哦，真的很多地方串来串去转来转去转到这头昏脑胀。OK， 那所以这边的话我把它输出看结果一不一样。执行。诶，有没有结果会一模一样。看得懂吧 ？OK， 所以为什么上一次请各位多练习 format？ 如果你 format OK 的话，真的以后很多事情真的很简单。但如果你不熟 format 哈，很多事情就变得很复杂。OK， 请各位试一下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来切一下。